乐福分月之才，俯仰之行，因仪事变，屈有微情，或言拙而欲巧，或离谱而辞清，或习故而弥新，或言拙而更清，或览之而必察，或言之而后精。譬有舞者复节以头媚，歌者应弦而浅深。是盖轮贬所不得言，故亦非华说之所能精。